今年2024年8月3号，我们来到了新庄品德我们的准公益教学中心我们来采访一位学员。大兄贵姓啊？吴兄。你哪有这个机会来？看起来你个真健康啊。岳母先带着小孩子来研究健康，小孩子是喉咙咳嗽的部分来研究健康，你觉得有好像有帮助到，所以你也一起来研究看看，来研究健康那所以疫情以后1个月的时间，你说你从今年1月份可能刚好工作跑道做一个调整，所以原本应该时间可以更轻松，但是反而生病了那个胃食道逆流啊，困卡不起啊，而且喉咙的不舒服整整从1月份应该是工作压力减缓了怎么反而身体不舒服起来？其实是工作减缓了，整体能量上来了，但是修复也修复了半年，刚好结婚女儿阿嬷带着孙子，就是我们的岳母你就是一起来研究1个月的时间。你说你大概2个礼拜的时间第3次来研究，你就有发现睡眠不一样了。对。不然以睡眠的困扰，你觉得是这一次你觉得有睡得饱的感觉？因为你说第二的睡眠时间有比较睡得比较深沉。睡眠品质拉上来了，对，所以你觉得你说第2次黄金8点的一个研究来验证来探讨，你说当天回去那你家喝困隔天反正礼拜天你就给他睡1整天因为好像身体就是强迫你就睡觉吧，好好的睡，不然以前累也不一定睡得好。以前累是没办法好好睡。但针对这个部分，其实你也有好好的去跟中医有去看过医生。所以以睡眠的部分，包括这个胃食道逆流的部分，包括可能喉咙、可能胃酸倒流你也说也影响到你的睡眠。因为其实都是一个自律神经协调性但有看医生，其实进步很多了所以以这个胃食道逆流，你说当初10分困扰，你是来到8、9分，哇，那很夸张但经过医生调理，你觉得有降到5分、4分了，所以你持续有在做调理。那结果后来来研究，大概2个礼拜，反正黄金8点再研究下去，你说这5分、4分的困扰又剩下将近快2分1分。2分1分，哇，那真的是很有感受呢。那关于胃酸逆流，中医讲梅核气可能影响到喉咙的部分，所以你觉得这个喉咙的部分岳母也说哇，咳得很厉害，从1月份咳到咳整整咳了半年呢。你也觉得这个喉咙咳嗽的部分是6、7分的困扰？现在几乎剩下1分不到了，几乎差不多就剩下1分。初吻了所以一样的这个胃，你刚刚说的那个胃食道逆流，你也你说5分4分也剩下大概3分2，剩差不多2分，剩下2分那睡眠的部分睡眠部分你觉得是6、7分困扰，剩下3分2分，也是。所以你有没有想过，才1个月不到的时间，收到了这么多的父亲节礼物？我觉得我们可以看得见吴兄他正能量很强困扰到8、9分呢，他还是笑眯眯的。这个胃食道逆流，大家如果责任工作性比较重的弄点一恰身了。因为喷门关不住胃酸就导流，那其实是跟自律神经协调性，所以我们做代志较定睛、较操烦、较记性烦恼一寡代志的烦恼钱赚伤济什么都有可能自律神经就失衡了所以我们真的很高兴今天采访到吴兄提早收到了父亲节礼物也是岳母先带着小孩子一起来研究。我们最高兴看到这一幕，买1送1全家一起来收礼物所以再次感谢吴兄宝贵的分享感恩继续来做公益爱心公益，帮助别人，帮助自己更多感恩谢谢